有醋宝说，老花一佛肚竹天冷的时候什么样，那就这样了。我们这个这边这几棵你看都是忘了浇水给它旱的，快旱死了，这个是真的快旱死了。这个疏于管理啊，疏于管理，因为我们的生产技术型的人员还是缺乏，老花一也没时间。但这边这几棵呢给大家拿出来看了，它冬天的时候呢就这样啊，还是有一定的耐寒性，不过说太冷的话也会容易给它冻伤。这个就是又缺水又冻啊，这个很难救回来了，这个很难了，但是没有完全死掉，没有完全死掉。竹子一般来说旱不死它，但是你如果说过分的旱还是会旱死的。那有的话说，老花一，你这个佛肚竹你怎么让它养得更好？我之前做过一个视频，我也可以给你带你去看看我们做的那一颗。你看那颗刚刚好，就是我前段时间拍视频的这颗，肥料我是用了，水也浇了，和盆也换了，把所有不好的都给它剪掉了。你看现在在长很多的新叶子，这边也是在长新的。你别看它现在长得不哇塞，它未来以后就哇塞了，明白了吗？所以说呢，要进行适当的修剪，把不好的给它剪掉，剪掉之后呢，让它长新的，对不对？还是比较好养的嘛。大家可以跟着镜头一起去看一下我之前做的操作。本段臭宝呢养佛肚竹也遇到这种情况，其实呢就是疏于管理，不是说不浇水，也不是说不施肥。臭宝说怎么样把佛肚竹养得更绿一些，这了那了的。这个呢是我们前年，得说是前年的了，前年呢你看也没施肥也没管理，根也没长，很多花友估计也都这样。然后呢你要了解一个什么事，你想把它养回来是可以实现的。你看这个，它新长的枝呢它就会绿一些，它原本这些老的呢全部得了一些黄化病。有的花友还不理解黄化病，我就不再叨叨了，叨叨就有点贫了。这个呢你把这种所有的老的枝条啊给它剪了，剪了之后呢咱们用肥料，我就拿着一盆给大家搞实验吧。那今天呢就的这个得黄化病的佛肚竹给大家做一下示范啊，怎么样让它养得更绿。首先呢第一步呢咱们就换盆啊。老花一不是专门养盆景的，咱们家没有很专业的这个盆景盆，我就找了个种菜的盆，因为我们种种球种菜都用的这种盆嘛，找了个旧的，没舍得用新的。接下来呢比划一下，种在里面差不多。先给它整土啊，先把入土为安，先把它，像那个花盆的话呢那比较浅，咱们就直接把这个给它加进去就 OK 了。埋的时候不用太深，也没有必要，有的花友总是喜欢修根，这个我感觉现在没有必要去修根啊，咱们这个盆等到它长满这个盆了咱们再去修根。因为这个花呢是两年没有打理过了，根系已经长满了，土里面是一点营养都没有了，基本上土也被流失完了，所以说呢就直接种就 OK 了，没必要去修根，根系还都蛮好的，先种进去，不用埋得很深啊，它根系是往下长的，对吧？然后咱们其余的土呢再给它塞一些，这土没有了暂时一会儿再去拿，我把这个给他们剪一下。那我现在呢就把这种老的不好的全部给它剪了，黄的只要发黄的这种全部剪掉，剪了它还会长，别舍不得剪，因为这种是不可能变绿了。花友一定要 get 这个点，你不剪它也绿不了。你看植物它就有顶端优势吧，你看下面这些个哈，因为它这个竹子呢很多时候你们看到的竹林哈，它其实就是一棵竹子，它也是一棵竹子，它有顶端优势，它就把这种长得高的把所有的营养你看它都集中到这个高的上面来了，就让它长这一片了。你也可以把这一片给它剪了，剪了以后啊打破它的顶端优势，让它营养更均衡一下，分别都均衡。那这个时期呢咱们既然人为的去管理了，就不会让它缺营养了，就会大量的给它施肥了，所以说呢就没必要去剪了，留着一点还比较好看一些。我把这个不好的叶子给它剪掉就 OK 了。那接下来呢我把土填满，接下来进行施肥，把老叶子全部给它弄掉，植物还是需要人为的去管理一下的。那接下来呢用一些个缓施肥，你可以刚才的时候咱们种之前可以拌在土里，也可以撒到盆表。那肥料给它整上，这是基础的一个口粮肥，就是有的花友老是理解不了，就像你们用的营养液啊跟这个缓释肥它可以搭配着来。缓释肥呢是作为一个底肥，就是它能满足它的基础生长。还有呢花友们也可以用粪肥，还有类似于什么土壤活化剂，其实说白了呢它就是一个菌肥复合肥，
对吧？这种菌肥的话你随便用，它又不烧花。有的话说老花姨，你用这个你这样用就行，这个不烧花，这个随便用。它里面的氮磷钾基本上很少，甚至说都可以用来铺面，它能补充大量的微量元素，不是啊，搞一瓶都没事，都不烧花，少用点也没事。我是觉得好看，就当铺面了，是吧？挺有意境的。杀菌药要用，杀菌药是要用的，因为你像只要有黄花病哈，它多多少少就跟人一样，你长时间的胃口不好，它有容易得胃炎，哎，用一些个杀菌药，这个是一定要的，来一些。这肥料我有点画蛇添足了哈，你们懂这个事就行，用不用无所谓了。接下来呢，浇水。浇水的时候呢，咱们有条件的触宝再加点生根液。这个时候呢，咱们就要用关键的法宝了，就是矾肥水，它主要是针对黄花病的。以前的时候呢，花友们遇到的这个栀子花的问题比较多啊，所以说呢，咱们就整矾肥水。有的花友问怎么用，就一瓶盖，那么一瓶盖，多点少点无所谓，兑这么一杯水就 OK 了。好了，给大家总结一下，就是万物生长啊，它都离不开肥料，就跟人一样，你人他再伟大他也得吃饭，他不吃饭他不成仙了吗？是吧？植物也是需要吃饭，植物呢是一个月吃3到4顿，人是一天吃3到4顿，它时间长了它缺营养了，咱们需要做的就是稍微修剪修剪，让它重新发，它跟人还有点区别，懂这个事就行了。要有给它足够的生长空间，你盆子老是小老是不换，时间长了也僵苗，也会得一系列的病害。好了，又带大家温习了一遍佛肚竹的一个事情啊，就是怎么养护，觉得不错记得点上关注，老花姨会每天给大家分享很多有用的养花知识。我是老花姨，养花最在意，拜了臭宝。嗨嘿嘿嘿嘿。